穿越斗罗，你意外成为了一只小白虎，本以为能够躲在森林里安享晚年，可就在你刚突破10万年时，就被暗魔邪神虎找上门来。一番激战过后，你成功将其击败打退，可自己也身受重伤，命不久矣。本以为自己就要交代，在这时，惨遭追杀的朱竹清却出现在你的视野。你计上心头，与其重伤化形难逃一死，不如献祭化作智慧魂环造神。此刻朱竹清已经被打得到底不起，中年魂宗顿时眼前一亮，哈哈哈！你不是爱跑吗？怎么不跑啊？可就在下一刻，一只气息恐怖巨大的白虎突然出现，你表情严肃，仿佛在看蝼蚁一般。顿时中年魂宗一惊，10万年魂兽，前辈你难道是传说中的那只杀神白虎？魂宗双腿发软，前辈这是个误会，请你不要杀我。你眼里闪过一丝红光，那我也误会一下好了。下一刻，你甚至没有起身或抬抓，便有一道金芒撕裂空气飞过去。那金芒太快，只来得及看见一抹残影，随后只听轰隆一声，那名魂宗的胸膛顿时被贯穿，一道飘渺的灵魂虚影从尸体之上飞出，你却是一口吞下。没过多久，那几名追杀者便齐刷刷躺在地上。随即你看向朱竹清，瞬间一股巨大的威压笼罩在少女身上。我帮你解决了杀手，你准备好怎么报答我了？朱竹清浑身一震，只能强咬着牙说道：你要我做什么？你没有回答，转而魔鬼低语般问道：你想活下去吗？你想获得力量吗？你想掌控自己的命运吗？顿时朱竹清心里一惊，掌控命运4个字仿佛一把钥匙，打开了他心底最深处的渴望。随即他想了想自己早就被家族安排的命运，自己想要光明正大的活下去，自己想要变强。下一刻，朱竹清眼睛紧紧注视着我想你裂开最露出一个满意的笑容。无名公生是10万年魂兽，我要献祭于你，并且成为整个大陆史无前例的第一个智慧魂环。朱竹清脑袋顿时炸响，献祭？为什么是我？你眼里闪过一丝玩味和幽深，因为我在你眼里看到了对命运的不甘，而且你的武魂天生与我契合，能够最大限度容纳我的力量。在我的帮助下，你且拥有成神的可能。成神2个字对于现在朱竹清简直是天方夜谭，他顿时变得结结巴巴起来。我需要做什么？你顿时严肃起来。现在你放开心神，忍住痛苦，接受我的力量。朱竹清深呼吸一声，好，我准备好了，来吧。下一刻，你顿时仰天长啸，声波朝四周扩散开来，天地间仿佛都在颤抖。你化作一道金色的光芒融入朱竹清脑袋里，顿时朱竹清周围炸出金色的光芒，每一道光点融入都会带来灼热与刺痛，接下来会很疼，你必须要忍住，承受住，你将会脱胎换骨。你的声音响彻了朱竹清的精神世界，脸上露出难受的表情。我可以的，我一定可以的，为了变强，这关我一定得过。因为我是主动献祭，我可以自由决定我所提供的魂骨形态。我将为你提供一块头部魂骨，里面寄存我有别于其他白虎的强大力量。杀戮！话音落下，无尽恐怖的杀戮意志涌入朱竹清脑袋。朱竹清双手抱头，发出一声痛苦的嘶吼，仿佛随时都可能被痛苦淹没。过了许久，朱竹清瘫倒在地上，原本的黑发上现在掺杂着几缕墨黑的白发，就连武魂附体状态的猫耳和猫尾都夹杂着白色。额头之上，一个淡金色的王子隐隐浮现。第2武魂白虎。只是片刻，朱竹清就从灵猫少女变成白虎少女，一道虚幻血红色的10万年魂环逐渐凝实，就此斗罗史上人造双生武魂诞生。现在的朱竹清是一个拥有白虎和灵猫的角色，由于双生武魂的特殊性，他自己便能施展武魂融合技。朱竹清长叹一口气，终于结束了。可就在闭眼瞬间，一股强大的意志猛然接管了他的身体。少女的双眼睁开，眼神带着霸道的气息。没错，现在你能暂时掌控朱竹清的身体。随即表情一正，直接激发武魂的力量。就让我看看这具身体的极限吧。白虎附体，少女的黑发一瞬间化作白毛，额头上浮现王印，头上长出可爱的虎耳，身后长出虎尾。下一刻，你心念一动，脚下顿时浮现出血红色的10万年魂环，白虎分身，一个朱竹清模样的白虎少女出现。你顿时一惊，我的发真是太逼真了。再次心念一动，幽冥灵猫，白虎少女毛发由白转黑，虎爪顿时化作猫爪，以肉眼可见变成了幽冥灵猫附体的朱竹清。可下一刻又变成了一只大白虎，3个形态之间可以随意变换。至于魂环的另一个魂技，则是白虎金刚变，只要开启白虎金刚变，你的实力会增强1倍，而且不会中毒、麻痹等负面状态。此外，你的杀戮头骨也十分强大，能够将击杀敌人的灵魂吞噬，并且收入于杀戮空间。当开启领域技能白虎杀戮阵时，这些亡魂将会重新具现，在主人的操控下攻击敌人。只要主人不死，那么亡魂就是不死不灭的。至于第2魂骨技白虎杀神变，你眼神一凝，周身浮现猩红的血雾，整个人身上充满着冰冷的杀意。魂技使用之后，1个小时内全能力提升1倍，将不惧幻术任何影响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个魂技可以和白虎金刚变增幅完美叠加，2个魂技同时开启，全能力提升2倍。不知过了多久，朱竹清终于恢复意识，你用分身淡淡的看着他，你终于醒了，看来献祭很成功，你已经是双生武魂了。他下意识站起身来，仔细感受着自己的变化，顿时被吓得不行。这还是自己吗？这强大的力量居然真的属于我了。随即他看向面前与自己一样的分身，前辈谢谢你，我一定会叫你改变命运的。你眼神闪过一丝欣慰，如果真的要谢我，那就和我一起努力，成为真正的强者，成为神。随即他的声音低沉道，那接下来我该怎么做？你背对着朱竹清邪魅一笑，去我家。在你的指引下，你和朱竹清来到了一个隐秘的山洞内，山洞内镶嵌着发光的石头，将整个空间照得通明。面前摆放着3堆宝物，第1堆摆着各种各样的储物魂导器，少说有10多件；第2堆堆满了满当当的金魂币，金光闪闪，少说也有数万枚；第3堆则是摆放着各种魂兽的皮毛和骨骸，还有1堆各种珍贵矿石。你心情复杂地看向朱竹清，我的遗产都在这，你自己整理整理，喜欢什么就带走什么吧。顿时朱竹清露出好奇的神色，嘿嘿，让我看看你都收藏了啥。他并没有将目光看向那3堆宝物，
而是看向角落的3个盒子。前辈，这是什么呀？你淡淡笑了笑，随即3个盒子缓缓打开，3个万年魂骨浮现在朱竹清眼前，他的脸上充满震惊。3块万年魂骨，前辈，您居然收集了3块魂骨，别人梦寐以求的魂骨，现在自己居然直接得到了3块。你装作一脸不在意的表情，很惊讶吗？魂兽杀得多了，几率再低也会保底爆出几块。这3块万年魂骨分别对应速度、力量、爆发。朱竹清的眼神闪着渴望。前辈，我能全部吸收吗？你却是无情打断道：“不能。”下一刻，白虎分身瞬间靠近朱竹清，瞬间就把朱竹清按在墙上，手指轻轻挑起他的下巴，眼神死死地盯着他。你要知道，你现在的身体不只属于你自己，还属于我。我不允许你用这些垃圾魂骨玷污你的身体，懂吗？朱竹清的脸蛋顿时红了。前辈居然说这是垃圾魂骨，万年魂骨可是连封号斗罗都渴望的。你继续补充道：“别人是别人，他们的目标最多是封号斗罗，而你的目标是成神，所以你身上的魂骨必须是10万年的。”朱竹清倔强看着你。前辈，真照你这么说的话，想要集齐其他魂骨，至少还要猎杀5只10万年魂兽吧？这怎么可能？你的嘴角轻轻上扬，任何东西自己没有的时候，就应该多抬头看看其他人。如果其他人有的话，那就嘿嘿。朱竹清一愣，什么意思？前辈不会要我去抢别人魂骨吧？自己可是听说可能有10万年魂骨的魂师，也就只有比比东一个，人家可是教皇啊。而这时你慢慢的说道，目光不要太局限。10万年蓝银皇的右腿骨，我恰好知道哪里有。没错，你所说的就是唐三母亲10万年蓝银皇阿银，你可记得很清楚。原著对于阿银藏匿的位置描写的十分清楚。朱竹清沉默了，他突然意识到你远比他想象的还要神秘，随后轻声问道：前辈，那如果有强大的守护者保护，我们还能有机会拿到那块魂骨吗？你并没有着急反驳他，只是淡淡的看着他。你相信我吗？朱竹清没有丝毫犹豫。前辈，我相信你。你笑了笑，那就听我的，不要犹豫，直接动身前往诺丁城。因为现在根据朱竹清推导出时间线，只有在几年后的全大陆青年魂师大赛上，才是最好偷走蓝银皇右腿骨的时机。朱竹清眼神坚定道：前辈，我明白了，我不会吸收这些魂骨，等以后有用的时候再拿出来发挥他们的价值。你开心的赞许道：好，现在收拾东西走吧。话音落下，白虎分身化作光点消散，随即朱竹清将你所有财产打包好，他站在洞穴门口看向关于你的家。走吧，踏上新的道路吧。随即他深呼吸一口，在心中问道：前辈，以我现在的身体素质，第3魂环应该可以吸收2000年以上的魂环了吧？你却是忍不住摇头失笑。你吸收了我的魂环魂骨，还觉醒了第2武魂，身体素质何止翻了数倍，就只有这点出息吗？他想了想，提出了一个认为安全的年限。那就3500年怎么样？你眼神深刻悠远。之后如果赶不上那个的话，我想让你吸收万年第3魂环。顿时朱竹清一惊。万年？前辈，我现在可才30级啊！吸收万年魂环需要注意2点：自身的身体素质和魂兽的灵魂震荡。你融入了我的杀戮头骨，精神世界还有我的存在，根本不惧那灵魂震荡。只要想办法提升你的体质，那么吸收万年魂环并非幻想。朱竹清没有丝毫犹豫。前辈，我相信你。按照你的指引，他全速爆发，一路向西。就在这时，一群恶狼突然出现在你们面前，在狼首领的指挥下，狼群瞬间就将你们包围了。你在精神世界淡淡的说道：小猫咪，我知道你并非杀戮之人，但既然继承了我的力量，那就必须要通过杀戮来变得强大。朱竹清的眼神变得凌厉。我明白，前辈。随即朱竹清瞬间化作灵猫少女，两手弹出尖刺般的利爪，幽冥突刺。瞬间她如同一道漆黑魅影在地上疾闪而去，只是一瞬间，朱竹清就来到了狼首领面前。顿时狼首领一惊，还没来得及反应和躲，一道不大的撕裂声突然响起，狼首领瞬间躺在原地没了声息。其他狼群甚至还没看清，就看到自家老大倒在血泊之中了。这一幕直接让幽冥狼群吓破了胆，顿时全部狼群四散而逃。朱竹清淡淡的看着他们，想逃，瞬间朱竹清消失在原地，一只又一只的幽冥狼倒地不起，一道道灵魂被朱竹清头骨吸收。你淡淡的说了句：表现还不错，不过耐力还得再练练，现在试试头骨的力量吧。随即朱竹清闭上眼睛，开始仔细感知，他能感觉到杀戮空间多了几道虚幻身影，正是刚才的幽冥狼群。不过此刻狼群身躯如烟尘般飘渺，眼神像是提线木偶呆滞。前辈，这些狼群怎么看起来呆呆的，好像都没什么灵性的样子。你身形一闪，出现在杀戮空间中，万物皆有灵，但灵性却有大小之分。无论实力如何，除非是献祭，否则通过击杀吞噬之后，亡魂保留的灵智多少会受到影响。实力越强，则受到的影响越少。像他们实力太弱，灵智不足，所以也就当做小兵一样无脑冲锋。下一刻，你走到一个狼灵面前，等你实力强大，杀戮多了，他们的实力自然随之变强，灵智或许也能够提升不少。只要你不想让他们死，那么他们就不会真的死。瞬间，朱竹清猛然睁开眼，随即激发出魂骨的力量。白虎杀戮阵，一阵血红色的阵法以他中心扩散，随着他心念一动，10多只狼灵从地面上爬出，如同忠犬一般守在他的身边。只见朱竹清手指着一棵巨大高树，所有狼灵同时爆发出猩红的光芒，没有丝毫犹豫朝着巨树冲击、撞击、撕咬、挥爪，他们像是不知疲倦的傀儡一样，但是他们力量远不如身前啊！没过多久，巨树便轰然倒塌。朱竹清顿时一惊，自己不过吞噬10多只幽冥狼灵魂，就有这种实力，那要是未来吞噬更多更强的魂兽，那不是我一个人就成一个军队了吗？瞬间朱竹清的眼神化作寒冷。既然如此，哼，
那就大开杀戒吧。傍晚夕阳西下，此刻朱竹清坐在篝火旁静静坐着，尽管满身都是伤口，但他的眼里却是浮现一抹愉悦的笑意。原来就在不久前，他偶遇了一只3000年的金刚虎，双方展开激烈的厮杀，最终金刚虎成功倒在他的脚下，而其灵魂也成为杀戮空间中最强的存在。你看着朱竹清傻傻的样子，怎么看着杀戮空间住客越来越多，还给他整出一种优越感。朱竹清嘴角不由扬起一丝不可察觉的弧度，之前心中对杀戮的看法，经过杀戮阵和自身空间的灵魂大军，早就已经烟消云散了。天空逐渐黑了下来。就在这时，草丛微动，3个壮硕的魂师突然走了出来。他们本是看到这里有火光，以为能不能一起抱个团，却没想到只有一个负伤少女。瞬间，他们心底一些阴暗的想法翻涌而出：小妹妹怎么一个人在森林里？你身边的大人呢？你家大人是不是遇到危险了？需不需要哥哥们来帮帮你啊？朱竹清低着头柔声说道：你们是什么修为？我今天遇到了一只3000年的金刚虎。顿时那几人脸色微变，随即装作毫不在意的模样。放心小妹妹，咱哥3可都是强大的魂尊，区3000年的金刚虎，我们嘎嘎乱杀，嘿嘿，只要妹妹你伺候好我们。下一刻，朱竹清缓缓站起，头发瞬间由黑转白，白虎武魂成功附体，随即冰冷的目光看向3人。还没等他们从震惊中缓过神来，对一个血红色的10万年魂环出现，在黑夜中绽放着诡异的光芒。3个魂师脸色大变，我的发，10万年魂环，这怎么可能？难道是10万年魂兽化形？就在这时，朱竹清身躯气息变强，白虎金刚变，下一瞬朱竹清爆发出金光，瞬间他的身形消失在原地。幽冥突刺，幽冥突刺在白虎之力的加持下威力暴涨，顿时其中一人全身高高飞起，被一顿爪击乱砍，随即重重的倒在地上。见状，其余2人一惊，连忙后撤，想要开启武魂。不等2人发动攻击，便见同伴失手飞出一道白色虚影，被朱竹清吞下。我的发，那是灵魂，特么灵魂被吃了，还打个屁，赶紧跑！2个人吓得亡魂皆失，心中提不起一点反抗念头，灰溜溜逃跑。可是身后疾风微动，2人顿时一惊，却见一只利爪刺入他们胸膛，你见不得他们受伤，随即连忙让朱竹清将魂尊送入杀戮空间进行急救，手术很成功，他们活了过来。3人喜极而泣，因为他们和朱竹清亲近的愿望实现了，不过是以另一种更为亲密100倍的方式实现。只是他们似乎好像并不怎么高兴。一场战斗结束后，吸收3个灵魂的杀戮头骨微微发烫。你关切地询问朱竹清，感觉怎么样？有没有什么不适？朱竹清看了杀戮空间的3人，看着他们有些恶心，真是气死我了。你毫不在意地摆了摆手，那就杀了，别委屈自己。朱竹清微微点头，随即心念一动，杀戮空间其他亡魂眼中立刻发出猩红的目光，下一刻全部一拥而上，顿时3人便彻底消失在杀戮空间中。你意有所指地问向朱竹清，杀人是什么感觉？而朱竹清淡淡看着地上的尸体，没什么感觉，这些人的眼神令我厌恶，不是什么好人。如果我没有强大的能力，或许今晚死的可就是我了。你认真地说道，很好，记住这种感觉。杀戮头骨寄存杀戮与灵魂，难免会影响到你的心智。杀戮是为了变强，你可以享受迷恋杀戮，但绝对不要被杀戮影响心智。记住，你才是杀戮的主人。朱竹清神情微变，好，前辈，我记住了。2天后，在你的指引下，朱竹清借助实战提升自己进步飞速，战斗技巧也越发精湛。随即你们便走出森林，一路乘坐马车来到了诺丁城。在诺丁城中，你和朱竹清来到了一个铁匠铺面前，借打造一把锋利匕首为由，从而打探目前唐三的消息。你淡淡的看着老板，听说这里有个伙计，我想请他用最好的材质、最强的手法打造一把最强的匕首。老板愣住了，你说的是唐三吧？那小子确实手艺不错，还会传说中乱披风锤法，不过可惜你来晚了，他临近毕业，已经跟我提前辞去工作了。得到想要的消息，你和朱竹清便笑着离开了。回到旅店中，朱竹清好奇地问道，前辈，唐三是谁？是你认识的朋友吗？朱竹清试着翻了一下记忆，并没有找到关于唐三的任何信息。你回眸一笑，唐三，昊天斗罗唐昊的儿子，整个大陆近100年来的第3个双生武魂魂师，也是一个特殊的天才。朱竹清顿时一惊，完全没想到自己这么快就遇到其他双生武魂。前辈唐昊我听说过，但是他和10万年魂骨有什么关系？难道他有10万年魂骨？你暗自笑了笑，没错，而我正好知道藏在哪里。少女的大眼睛里满是疑惑，那他为什么不吸收呢？可能他有病吧。经过数日的等待，诺丁城毕业典礼终于举行，而唐三也在之后与小舞离校。朱竹清看了看唐三他们，嘿嘿，前辈，我们现在就要行动吗？我已经迫不及待了。十分的谨慎，不急，我们先准备，等他们走远后，我们再行动。你知道，越是关键的时候，就越不能着急。直到正午时分，阳光明媚，可以了，我们出发去圣魂村。收到，前辈。不到半个小时的功夫，你们就来到了大名鼎鼎的圣魂村。在你的指引下，朱竹清很快就来到一处瀑布垂落的山谷面前。蓝银皇和蓝银皇右腿骨就在那。只见一道连接天地恢宏瀑布倾泻而下，坠入如同蓝宝石的深潭之中。少女眸光闪动，好美啊！这里就是蓝银皇所在之地吗？你肯定了对方的话语，以防万一，接下来你全程保持用白虎武魂。朱竹清点了点头，收到，前辈。来了来了！你和朱竹清趁着唐昊、唐三不注意，竟然悄悄地把他们家给偷了。原来就在刚刚，你和朱竹清为了窃取阿银10万年魂，一起来到了圣魂村寻找。你凭借上一世对斗罗大陆的记忆，很快就发现蓝银皇在一个山谷内。此刻你和朱竹清来到了瀑布洞穴里，洞穴尽头没有什么人间仙境，反而只是一个阴暗潮湿简陋的石室。室内中央有着一个小土包，一株体态纤细、长有金色纹路的蓝银草站在上面。朱竹清顿时懵逼了，我去，
去，谁家好人把蓝银草种在这地方？蓝银草不是应该喜欢外面那种阳光明媚、空气清新的环境吗？与此同时，感受到陌生的气息，蓝银皇纤细的身体微微抖动，仿佛害怕极了。你对着朱竹清说道：“别想了，找找这里有没有什么金。”关字还没说出口，你便将一块石头按了下去。下一刻，一个黑色的铁盒从上方坠落，你轻笑一声，随即将盒子扔给朱竹清。他深呼吸一口气，缓缓将盒盖打开。顷刻间，一股无与伦比的生命气息从中奔涌而出，盒中一块蓝金色的右腿骨静静躺着。朱竹清声音都有些沙哑了。这就是10万年蓝银皇右腿骨吗？就在这时，身旁的蓝银皇突然动，他轻轻将朱竹清手腕紧紧缠住。你通过到蓝银皇精神波动得知，他说这魂骨是留给她丈夫和儿子，你不能带走。朱竹清顿时一惊，他丈夫和儿子，这是啥意思？这蓝银皇难道不是被唐昊所击杀10万年蓝银皇的后代吗？很显然，少女似乎误会了。你淡淡的跟她讲述了阿银和唐昊的爱情故事。讲完，你仔细看着朱竹清的反应，想看看她的神情有什么变化。朱竹清沉默片刻，随即突然蹦出一个问题：你确定他们真的不是仇人？这里阴暗潮湿，不适合植物生长，一般蓝银草可能要不了多久就枯萎了。蓝银草被种在这里，求生不得，求死不能。如果他们曾经是爱人，我实在想不通，为什么要将蓝银皇囚禁于此？顿时你被朱竹清惊讶到，你还有这脑子？难道就不能是为了安全吗？朱竹清继续说道：我没在外面山谷看到魂兽的生活痕迹，即使不安全，如果真的爱他，难道就不能将其留在身边亲自保护吗？或者交给高年县的蓝银草保护？听完一番分析，蓝银草顿时松开了对少女的缠绕，叶片逐渐垂落，似乎有些伤心。阿银弥留的意识也忍不住在想：浩哥，你为何不把我带在身边，亦或者送去蓝银皇身边？对此你只能说一句：孩子，你真无敌了。你微笑着走到少女面前问：所以你心软了，不打算吸收魂骨了吗？事到如今，箭在弦上，不得不发。只要朱竹清心软，那你就是一个手刀将其放倒，随即亲自接管身体。可下一刻，朱竹清面色一冷：那不行，怜悯归怜悯，但谁又不可怜？我在星罗皇室拼命变强时，有谁可怜我呢？我被所有人针对时，被人抛弃时，被人追杀时，又有谁可怜过我？朱竹清轻轻拿着魂骨，这可是10万年魂骨，整整10万年，我相信这是改变我命运的关键拼图。你露出微笑，小猫咪，你成长了。随即你轻轻抚摸着猫猫头，朱竹清倒是没有躲闪，只是静静地看着你。顿时你看向蓝银皇问道：既然魂骨到手了，那现在你觉得我们要怎么处理它？朱竹清沉默了一会，杀了他。好想法，不过据说蓝银皇是杀不死，反正有能装活物的储物袋，干脆把它一起打包带走吧，万一以后可以用到说不定。朱竹清想了想，点了点头，收到，前辈。做完这一切后，你们便离开了洞穴，随即便来到了隐蔽的地方停下。你借助白虎分身现身外界，小猫咪，我给你护法，你融合魂骨吧。朱竹清平复呼吸后，随即要拿出蓝银皇右腿骨，瞬间魂骨化作一道蓝金色流光，化作精纯的能量融入他的右额。他清晰地感觉到自己全身都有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过了没多久，由于吸收魂骨疲惫，朱竹清像是小猫咪蜷缩在你怀里。你看着少女的睡颜，嘴角微微扬起，睡吧，好好的睡一觉。蓝银皇的魂骨很润，不止滋润身体，也荡漾了精神。朱竹清这一睡就是1天1夜。少女睁开惺忪的睡眼，看到眼前的你，立马一个猫猫弹射拉开距离，你却是坏笑一声：醒了？怎么还害羞上了？你的身体我比你还要了解，所以你根本没必要害羞。朱竹清害羞地看着我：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你再这样说我真的受不了了。你看着少女害羞的样子笑了笑，大清早起来逗逗小姑娘还真有趣，你这次收获的不小，好好熟悉一下。顿时朱竹清一惊，我又变强了，身体素质居然翻了1倍。朱竹清凝神内视，将注意力集中在右腿骨上，下一刻脸上再度绽放惊喜。只见朱竹清身体开始漂浮起来，我竟然可以飞了。飞行是所有人的梦想，一般魂师必须修炼到封号斗罗，才是能够掌握飞行能力，而蓝银皇右腿骨赋予的魂技便有飞行。虽然不理解为什么一棵草会飞，但飞行虽好，另一个魂技才是重头戏。朱竹清问道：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，这个治疗能力很强吗？你淡淡的看着他说道：蓝银皇的最终奥义就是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。有了这个魂技，只要你没死还有魂力，哪怕只有一口气也能够恢复过来。更重要的是，这个魂技甚至能让人断肢重生。朱竹清顿时一惊，断肢重生，就算是传说中魂技全是治疗的9星海棠，也未必能让人断肢重生。你看着朱竹清严肃问道：小猫咪，你觉得你怕疼吗？朱竹清没有半分犹豫，融合头骨的疼痛都忍了，还有什么不能忍的？随即你邪笑问道：那如果让你亲自将手脚切断，你敢吗？朱竹清沉默2秒，坚定道：如果可以变强的话，我愿意承受。你笑了笑，那好，那你把之前我遗产里面魂骨拿出来，先融合魂骨增强实力，等未来遇见更好的魂骨，再断肢去骨然后重生。此刻朱竹清惊呆了，他还是第一次听到这种操作。现在融合魂骨变强，未来再断肢去骨，相当于提前贷款未来的力量，这有什么不知的？下一刻他抬手拿出3个盒子，里面3块魂骨瞬间浮现在眼前，随即立刻融合了起来。3块魂骨整整融合数个小时，朱竹清缓缓站起身来。这就是魂骨的力量吗？自己的魂力虽然没有提升，但身体素质已然迎来了一次大飞跃，现在体质是不低于50级的准魂王了。而现在自己多出了3个魂技，分别是崩山裂地、赤炎暴冲、瞬影惊鸿。你淡淡的看着朱竹清，不出意外的话，你现在已经可以吸收万年魂火了。
5块魂骨成功将少女改造成了天赋款，就算是冰火炼体后的唐三，体质也没有这么强大。朱竹清开心的点点头，那前辈，我们现在就去吧。随即你们一拍即合，朝着星斗大森林疾行而去。在天色渐暗时，你们终于抵达距离星斗大森林仅有的百里小镇，但你们此刻并不知道史莱克也到达这。朱竹清刚进门就顿时一惊，只因他看到了一个格外显眼的少年，那人正是戴沐白。虽然他和这位名义上的未婚夫几乎没见过面，但心底那白虎灵猫的共鸣是不会错的。你在精神世界中调侃道：“要看到你的小未婚夫了，要不要赶快去和他相认？”朱竹清在心中斩钉截铁地说道：“不需要，不管有没有他，我现在一个人也可以改变命运。现在的我有双生武魂，有5块魂骨，还有你的陪伴，哪怕没有戴沐白，我也有信心好好活下去。”然而美丽总是挡不住的，戴沐白很快就注意到朱竹清，同时他隐隐感觉体内白虎武魂传来一阵共鸣感，再加上对方那清冷孤高的气质，瞬间就勾起他的征服欲。身旁的马红俊顿时开口：“哟，戴老大眼睛真毒！”居然瞬间就发现漂亮妹子。戴沐白嘴角勾起一抹自信，随即朝着朱竹清走过去。这位姑娘可是一个人，在下戴沐白一名魂尊，看姑娘孤身一人，气质不凡，不知可否交个朋友？见此一幕，你在精神世界调侃道：“又在未婚妻面前跟未婚妻搭讪，真是个人才！你确定不原谅他了？”朱竹清头也不抬，冷冷说了句：“没兴趣。”可戴沐白还是依旧不依不挠：“姑娘叫什么名字？何必拒人千里之外？相逢即是缘。我看姑娘你也去星斗大森林猎取魂环，不如结伴而行，我们之间也有个照应。”不必了。顿时戴沐白笑道：“姑娘是担心我图谋不轨，放心，我戴沐白行事光明磊落，只是感觉和你颇为投缘。”下一刻，朱竹清终于看向戴沐白，光明磊落，他感觉有些好笑。当初自己在星罗帝国苦苦挣扎，这个家伙却独自跑到天斗帝国流连于花丛，现在在这里跟陌生女子献殷勤。你跟其他女人也是这么搭讪的吗？戴沐白顿时充满尴尬，当然不是，我只觉得你和其他女人不同，你的眼里有星星在闪烁。朱竹清冷哼一声，起身准备离开。这时一个不满的声音传来：“小妞，你别以为你长得好看就了不起了，我们戴老大好心邀请你是看得起你，我们戴老大可是真正的天才，不对是怪物，15岁就已经是37级魂尊，将来前途不可限量，你能认识他是你的福气。”闻言，朱竹清眼神更加寒冷。让开！马红俊双手叉腰，十分欠揍：“嘿，我偏不让，有本事你就从我身上跨过去！”顿时周围人全部看过来，话音未落，朱竹清直接一脚踹出，他甚至没动用魂力，纯粹是肉身力量踢出一脚。下一刻，马红俊整个人倒飞出去，跟肉弹炮弹一样。画面一转，马红俊口吐鲜血，惊怒不定地看着不远处的少年。就在这时，唐三和奥斯卡立刻迎了上去：“胖子，你没事吧？”随即唐三站了出来：“这位姑娘，一言不合就下这么狠手，不合适吧？”朱竹清只是淡淡的看向唐三：“这是我的问题吗？”唐三本能的将自己置于道德制高点：“我承认，虽然胖子有错在先，但你也不至于跟他斤斤计较，下手这么重吧？”小五也是没有一丝犹豫：“就是，虽然胖子是有点恶心，但你这人下手也太狠了吧？”朱竹清冷哼一声，心中对于唐三的愧疚消失得一干二净。戴沐白过去检查一番，轻声道：“明天还要进森林猎杀魂兽，保证好好经历。这事要不就算了吧。”这句话落到马红俊耳朵里，却误以为戴沐白是在关心自己。戴老大，你不要多说了，今天这是没完。顿时，马红俊开启武魂，短发骤然变长，化作莫西干的机关头。这古怪的造型让朱竹清为之一愣。火鸡正在看热闹的宁荣荣和小五忍不住笑出声。马红俊确实满脸通红。凤凰，邪火凤凰，不是火鸡，快释放出武魂，我要好好教训你一顿。下一刻，朱竹清身体动了，他甚至没有召唤武魂，只是身体一晃，顿时马红俊只觉得眼前一花，根本来不及释放攻击，腹部就传来一阵剧痛，瞬间整个人倒飞出去，随即强忍着疼痛释放2个魂技：浴火凤凰，凤凰火线。朱竹清只是说了句太慢了，随即一个闪现就来到马红身后，一记神龙摆尾猛然踹出，顿时马红俊变作沙包飞了出去，随即面色煞白到底不起。下一刻，全场寂静，所有人都惊呆了。眼见朱竹清打完人就要走，戴沐白向前踏出一步：“姑娘，你打伤我兄弟，现在就想这么一走了之，总得给我个交代吧？”瞬间37级魂尊气势释放开来。朱竹清顿时嘲讽道：“交代？这时候你反而有勇气了？”顿时朱竹清眼神冷冽：“你确定要给你一个交代？”戴沐白沉声道：“我兄弟有错在先，但你下手太重，要么道歉，要么就……”下一刻，朱竹清走出旅馆。好，既然如此，那就手底下见真章。唐三几人看到这剑拔弩张的架势，姑娘无论谁输谁赢，此事就到此为止。顿时，戴沐白爆发出魂力，戴沐白武魂白虎37级强攻系战魂师，请指教。朱竹清则是不语，依旧冷冷的看着他。见此，戴沐白低吼一声：“白虎附体！”瞬间，他的身后出现白虎的虚影，脚下缓缓出现2黄1紫3个魂环。朱竹清同样召唤武魂灵猫附体，下一刻顿时变成灵猫少女，2个黄色魂环在周身浮动。看到少女武魂的第一眼，戴沐白一时说不出话。幽冥灵猫这个武魂他简直不要太熟悉，正是星斗朱家的传承武魂。你是朱竹清？朱竹清没有承认也没有否认，只是静静的看着他。交代你还要吗？史莱克顿时到底一口气，好好的对峙，对手瞬间变成自己的未婚妻。朱竹清又补了一句：“你说谁给谁交代？”顿时戴沐白哑口无言。竹清，闭嘴！朱竹清懒得跟他废话，身形瞬间消失在原地。幽冥突刺，身如幽冥鬼影闪动，速度之快远超戴沐白预料。仓促之间，他只能双手交叉格挡，白虎护身杖。可就在金光刚刚出现的瞬间，便被紫光浮动猫爪直接撕碎。顿时，戴沐白被震得连连后退。我的发，好大的力气！明明只是大魂师，可力量竟然比我这个37级魂尊强。不等他多想，朱竹清已然出现在他身后，幽冥白爪，瞬间数不尽的爪影袭来。戴沐白不敢放松了，第3魂环缓缓亮起，白虎金刚变。下一刻，
他抬起2只虎掌全力拍出，爪影和虎爪不断撞击，发生爆炸。就在这时，朱竹清猛然暴起，双手尖爪裹挟幽冥之力，随即朝着戴沐白身体疾驰而去。危险时刻，戴沐白再度激发白虎护身杖，金光亮起，在白虎金刚变的加持下，白虎护身杖这才勉强将幽冥突刺成功挡下。就在这时，戴沐白眼前一亮，瞬间就抓住了朱竹清的手腕，他立刻诚恳的语气请求道：“竹清，求你给我一个机会，给我一个机会，只要我们一起努力，未必不能抗争命运。”此刻他这话说的情真意切，可少女眼中瞬间闪烁冰冷的杀意。机会不需要，即使没有你，我也能够主宰自己的命运。现在做个了断吧。顿时戴沐白脸色大变，完全不知道自己说错了什么。还没等他开口，朱竹清又是瞬移在他身后，一瞬间一记神龙摆尾袭来，只见一声屏障破碎的声音，戴沐白的护身杖再次破碎，下一刻整个人倒飞出去，观众的众人都震惊了，戴老大竟然被压制了，这少女不简单啊！唐三眼中闪过凝重，他能看出来朱竹清的战斗技巧极其高明，而且对时机的把握堪称完美。更可怕的是他那身体素质，明明魂力不如戴沐白，却在力量速度上的全面压制。不管外面观众如何想，场内的戴沐白已经满头大汗了。该死，这是真想杀了我！随即戴沐白怒吼一声：“白虎烈光波！”朱竹清则是笑了笑：“如果你只有这点实力的话，那你的胶带可拿不走了。”说完，他身形一闪，完美避开烈光波的同时，5块魂骨带来的恐怖身体素质，在这一刻顿时全部爆发，一记神龙摆尾将戴沐白踢向高空，随即魂环一亮，幽冥突刺。只见飞向高空的戴沐白，瞬间被无数道斩击击打着，戴沐白奄奄一息的从空中坠落。见此，朱竹清身形一闪，再次来到戴沐白身边，伸出猫爪想要了解了戴沐白，可突然一股气势狠狠压在他的身上，眼前顿时出现一个人，他面带微笑，悠闲的看着朱竹清，来人正是史莱克的带队赵无极。你在精神世界跟朱竹清说道：“这家伙是个实力不错的魂圣，你现在还不是对手，如果真想杀掉他，等你成了魂尊，等他落单了，随便杀。”朱竹清冷淡说道：“不用了，我和他已经了断了，没必要再浪费在其他人身上。”见此，你调侃道：“哟，还真是知面冷心热、恩怨分明的小猫咪啊！”此刻，戴沐白缓缓抬头，看着面前居高临下的朱竹清，仿佛击败他只是一件微不足道的小事。堂堂37级魂尊，史莱克的怪物魂师，竟然被给自己的大魂师未婚妻，顿时全场鸦雀无声。唐三几人对视一眼，皆是尴尬。等级比戴沐白低了至少7级和一个大境界，这还被自己等级低的未婚妻当众击败。只见朱竹清缓缓开口道：“婚约解除吧。”说完这句话后，他就转身朝着旅馆走去。而就在这时，赵无极瞬间来到朱竹清身后：“小丫头，你打伤我们史莱克学院的人，可没就这么容易算了。”下一刻，赵无极咧嘴一笑：“不过我看你天赋和实力非常不错，有没有兴趣加入我们史莱克学院？我是史莱克学院的副院长赵无极，是76级魂圣。”随即他介绍了许多关于史莱克的事情，只要你愿意加入，我和其他老师绝对好好培养你，看见没？这些都是我们学院的小怪物，他们最低等级都有26级。朱竹清冷冷回头看了看，随即在脑袋里想了想关于这座学院的信息。史莱克学院没兴趣，如果他们是怪物，那我呢？妖孽吗？瞬间赵无极脸色一僵：“小姑娘，你确定你要拒绝我吗？”朱竹清语气没有迟疑，毫不畏惧地看向赵无极，无论是战斗技巧，还是魂兽的选择方面，甚至就连前进的方向，他都有你的指点，根本不需要加入杀破学院。精神空间内，你出奇地赞同着朱竹清的看法。对，这太对了，加入穷逼史莱克，连个你太场地都没有，去了有个鸟用。赵无极脸上逐渐严肃：“那如果我偏要你加入呢？”顿时场面变得剑拔弩张起来。来了，刚刚越级挑战戴沐白的朱竹清，难道现在就要以大魂师身份挑战魂圣级别的赵无极吗？面对赵无极邀请加入史莱克，朱竹清则是狠心拒绝。此刻他面若寒冰，不知不觉已经偷武魂附体了，体内魂力涌动，随时准备发动幽冥突刺和左腿骨魂技瞬影惊鸿。精神空间内，你严肃地看着外面朱竹清和赵无极，准备随时操控白虎分身和杀戮头骨协助。小猫咪别怕，有我呢。好，前辈。场面气氛看似随时都有可能打起来。这时戴沐白淡淡轻声道：“嗨，赵老师算了吧。”他知道朱竹清已经做出了选择，那冰冷眼神告诉他，他对史莱克不感兴趣，他和他之前的关系已经彻底结束了。赵无极沉默片刻：“算了，你走吧。”朱竹清发出一声短短的冷笑，他没有再看戴沐白一眼，转身头也不回走进旅馆。回到酒店房间，你借助白虎分身出现在少女面前。小猫咪，恭喜你啊，成功和过去做了一个了断，记住你的命运，不需要外人来指手画脚。朱竹清则是感激地看着你：“前辈，那你算是外人还是内人啊？”你微微一怔，随即笑着看向朱竹清，摸了摸少女的头，轻轻地将她拉近距离：“我是自己人。”朱竹清看着你的眼睛，里面没有怜悯，没有同情，只有欣赏和关爱。他淡淡笑了笑：“自己人。”你并没有说话，只是轻轻抚摸着少女的脑袋。朱竹清没有躲闪，反而舒服眯起眼睛，像只在享受主人抚摸的小猫咪。夜色逐渐暗了下来，房间内，你严肃地看向他：“明天就要前往猎魂，在出发之前，我有一个选择要交给你。”朱竹清神情顿时恢复常色：“什么选择？”如果让你在万年第3魂环和外附魂骨之间做一个选择，那你会怎么选？朱竹清一怔，有些困惑：“不是说要猎杀万年魂环吗？怎么突然跳到外附魂骨了？”你想了想，以朱竹清现在的实力，吸收低年限的万年魂环并驾没有问题。可当遇到唐三的那一刻起，你就知道计划该改变了。既然都把唐三妈和骨做透了，现在基本算是站在唐三的对立面，所以那8株魂骨即使拿不到，也绝对不能让唐三得到。至于8株毛和朱竹清2个武魂会不会不合适，8株毛有邪恶剧毒，还能吞噬魂兽的身体，而杀戮头骨正好则是吞噬灵魂，两者一内一外正好互补。随即你对着朱竹清说道：“选择万年魂环，找到合适目标魂兽。”
基本可以稳稳拿下。而选择外附魂骨，找不找得到魂兽是一回事，即便击败吸收魂环，也只有一半几率得到外附魂骨。所以你会选择哪个？朱竹清没有丝毫犹豫。外附魂骨。对于少女的信任，你满意极了。很好，既然你做出决定了，那我们就去碰碰运气。最后实在不行的话，大不了再去寻找万年魂兽。清晨星斗大森林内，朱竹清远远跟史莱克身后。朱竹清忍不住心中问道：为什么要跟着他们？我们不能自己找吗？你却是神秘一笑，你不懂我不怪你，有些东西十分玄学，我也不好给你解释，只能说懂的都懂。朱竹清蒙圈了，怎么每句话都能听懂，组合起来反而听不懂啊？好吧，前辈。时间转眼来到了中午，朱竹清正吃着干粮填饱肚子。就在这时，一只背负淡红色羽翼、头上长有鲜红如血的巨大肉冠的大蛇出现。这蛇像是逃命一般，全速朝着史莱克众人的方向飞去。你将蛇的信息告诉少女，同时心中暗道：果然和原著中对上了。那照这么说，一会苦主孟依然就要上线了。瞬间，朝天香和孟依然出现在朱竹清面前。小姑娘，你有看到一只逃跑的鸡冠凤尾蛇吗？朱竹清淡定抬手，毫不犹豫将史莱克众人卖掉。刚刚跑去那边了。下一刻，两人消失在原地。顿时听到两拨人在激烈的吵闹。这时，你对着朱竹清说道：对了，一会不跟唐三他们玩，等等那两人走后，记住气味去跟那个祖孙二人。朱竹清一愣，但又是面带微笑相信。收到，前辈。回忆起原著，隐约记得孟依然那边发现并打伤人面魔蛛，只不过不知道啥原因，居然让人面魔蛛逃跑了，随即被唐三给截胡了。现在不如直接截胡孟依然，反正他迟早也是要被截胡的。随即朱竹清收敛气息，悄然改变方向，远远跟着孟依然他们。你在精神世界说道：我将一段气味传给你，你在跟着他们的路上仔细寻找一下。说着，你将一段记忆传入朱竹清脑海。作为退休的杀星，已猎杀的魂兽数不胜数，人面魔族自然在列。随即朱竹清想了想，召唤出白虎分身，一人一虎分开，在不同的方位进行寻找。2天后，精神空间内操控分身行动的你缓缓睁开眼，找到了东南方向5公里位置。顿时，少女放弃跟随孟依然几人，朝着你的指引前去。不到10分钟，就悄然来到树木阴暗的区域。就在这时，你立马对着朱竹清说道：小心点，他盯上你了。这家伙很聪明，而且能力很全面，猪腿跟长毛一样，穿透力很强。朱竹清深呼吸一口气，瞬间切换出白虎武魂，白虎附体，身上毛发狐儿虎尾随之切换，白虎金刚变，全属性暴涨1倍，同时免疫一切异常状态，包括人面魔蛛的毒素。强化完成的瞬间，一道破空声随之响起，一道黑影从天空坠落，几道长毛般的猪腿朝着朱竹清刺下。不过他并没有任何的惊慌，左腿骨瞬隐惊鸿，一瞬间里面瞬移到10米开外，顿时偷袭者的全貌也出现在少女的面前。那是一只主体直径超过1.5米，通体黑甲有着8条长毛般似猪腿的怪异蜘蛛，正是人面魔族，看体型至少有着2000年修为。你语气一转，没错，目标就是他，杀了他。朱竹清眼中闪过兴奋的光芒，明白，前辈。来了来了！朱竹清全新8蛛魂骨新形态来了。原来就在刚刚，你们终于找到人面魔蛛。此刻朱竹清武魂2度转换，一瞬间又变回幽冥灵猫。人面魔蛛虽对朱竹清变形感到奇怪，但却是没有准备退缩，随即8条腿急速行动，眨眼间就来到朱竹清身前，2只腿瞬间抬起，直接朝着朱竹清头刺去。朱竹清却是一笑，瞬间脚下魂环一亮，一下就躲避人面魔蛛的进攻。下一刻，从人面魔蛛侧方出现幽冥突刺，双手闪动之间，猫爪尖刺精准落在人面魔蛛身上。人面魔蛛撕拉一声，随即反应很快，张口朝着朱竹清喷出一张巨大带毒蜘蛛网，想要把朱竹清困死在其中。面对着巨大的毒网，朱竹清眼中出奇的冷静。只见他左腿骨光芒亮起，一脚踩碎暗影，身形犹如瞬移般冲出蛛网范围内。随即幽冥突刺再次发动，被幽冥之力裹挟的利爪直接朝着人面魔蛛的面门刺去。这一击快如闪电角度刁钻，但人面魔蛛作为顶级掠食者，反应同样很迅速。他的8只复眼瞬间看穿朱竹清的动作轨迹，2条腿猛然抬起，瞬间射出2柄剧毒长矛。下一刻，只听一声爆炸声响起，两者瞬间僵持在一起。这时，你的声音在精神世界响起：小猫咪，攻击他的下腹。朱竹清眼神一凝，左臂魂骨力量瞬间催动，崩山裂地，给我破！一股巨大的力量从他左臂骤然爆发，瞬间人面魔蛛硬生生的被少女打向天空，下腹8只泛着紫光的眼睛暴露一览无余。机会就是现在！幽冥百爪，瞬间无数凝实的爪影如同暴雨落下，弱电被疯狂命中，这让人面魔蛛感到剧烈的疼痛，从而让他彻底疯狂了。他放弃了所有防御，8条猪腿联动，化作一阵枪毛虚影，朝着朱竹清疯狂刺落。朱竹清眼神一惊，只见他身形一闪拉开距离，随即一股魂力爆发，直接落到了人面魔蛛背上。人面魔蛛此刻不停的挣扎，朱竹清笑了笑，没用的，放弃挣扎吧。随即右臂缓缓出现光芒，誓言爆冲，一股蕴含爆炸力量的烈焰附着于手中，瞬间朝着人面魔蛛的背上砸去。一场猛烈的爆炸随之浮现，作为朱竹清身上爆发伤害最高的魂技，这一击直接让人面魔蛛奄奄一息躺在地上。正要他要迈步上前给予最后一击时，你的声音突然响起：外附魂骨这一行水很深，你把握不住，让我来把握。朱竹清虽然不解，但还是毫不犹豫地交出了身体控制权。下一秒，你勾起一抹愉悦，随即手抓翻飞，开始在人面魔蛛身上肆意施展。人面魔蛛顿时惨嚎方圆几里。没过多久，人面魔蛛生机顿时被你折磨断绝，就连8条猪腿也无力垂下。没错，人面魔蛛被你折磨死了。与此
同时，在杀戮头骨的牵引下，一个泛着红色为微光的灵魂虚影缓缓出现，但你并没有将其收进杀戮空间内，而是硬生生将这道亡魂强行引导，一点一点塞进正在凝视的紫色魂环中。做完这一切，你松了松口气。记忆中八蛛毛是通过吸收魂环获得的，不愧是最特别的外附魂骨，我已经将爆率提升到极致。小猫咪，你现在可以吸收了。说着，你将身体控制权交还给朱竹清，随即你又出现在朱竹清面前。我替你护法，你现在调整状态吸收魂环吧。我虽然封印了他的灵魂，但还是会有些许精神冲击，不过凭你的意志应该没问题。放心，一切有我在。闻言，朱竹清开心道：好，前辈。他没有多说，只是暗自下定决心，一定要变得更加强大。一瞬间，他运转魂力，开始吸取那紫色魂环，顿时狂暴的力量如同洪水般涌入体内。可这点疼痛，在朱竹清眼里只能达到量子微疼的级别。时间一点点流逝，突然你睁开眼睛，死死盯着少女的背部，只见8个奇特的凸起出现在她脊椎两侧，瞬间将她黑色衣服撑得高高隆起。你下意识到一口凉气，但少女的变化还在继续。过了一会，竟然化为通体紫亮，表面极尽光滑，末端如同尖锥般锋利的八蛛毛。顿时，朱竹清猛然睁眼，我感觉我的身体素质起码又提升了一半。你却是摸了摸下巴，看得出来。朱竹清疑惑道：看得出来，前辈，你还能看出来？这时，朱竹清突然感觉身体一凉，整个人瞪大眼睛愣住原地。你则是赶紧拿出一件黑色斗篷，自己人，别害怕。他结结巴巴道：你转过身去。你身体没有任何动作，不要害羞，在我面前你没必要害羞。生活之中难免会有意外发生，你要学着去坦然接受。少女脸红握着拳，转过去。随即朱竹清手忙脚乱整理好衣服，你背对着朱竹清仔细教导道：别急，慢慢来。外附魂骨和其他魂骨不同，融合度一开始都不高，有些不听使唤是正常的，你要试着一点点熟悉它。朱竹清深呼吸一口气，开始专心操控猪腿。没过多久，少女终于穿好衣服了。你看着少女惊喜的样子，我给你的外附魂骨起名八蛛毛，它没有什么主动攻击的魂技，但却有着除蛛网外其他3种强大的能力。可成长、可进化、可吞噬，自带强大的毒素，可以轻松穿透对手躯体，还能提升身体素质，简直可以称是最强的外附魂骨了。朱竹清震惊道：我去，这么强吗？对了，前辈，我现在已经39级了，还有我的第3魂技，名为幽冥穿刺，能在幽冥之力上发动一次强力穿刺攻击，攻击附带50%破甲穿透效果。如果招式本身已经无视防御，则撕裂伤口，造成50%的额外震伤。你满意的点了点头，可以是个不错的魂技，总比那个小瘪三招效的蛛网束缚好多了。随即想了想，现在只要计划顺利，少女哪怕不修炼，也能在1年内突破魂宗，甚至更高。走吧，去找些魂兽，好好熟悉一下你的力量。话音落下，你就消失在原地。朱竹清简单打扫，随即准备离开此处战场。可突然一股强大的气息出现，那气息如同大地般厚重，正是森林之王泰坦巨猿。你的神情一变，那是我一个老朋友。这样吧，咱们一起过去看看。朱竹清点了点头，明白，前辈。随即如同幽冥灵猫一般，悄无声息地向气息来源靠近。没过多久，少女就又看到了一只10万年魂兽。可更令她震惊的却不是这只巨猿，而是巨猿身边站着一位女孩，正是和唐三关系亲密的小舞。最让朱竹清震惊的则是，此刻小舞状态极为奇特，她盘膝而坐，身上笼罩着一层血红色的光芒，在血色光芒的笼罩下，一个紫色魂环正在她身上缓缓凝聚。没有炼杀魂兽，没有吸收魂环，她就这么盘膝坐着冥想，魂环居然就自己凝聚出来了。我去！朱竹清彻底看懵了。就在这时，你的声音在少女脑海响起。如你所见，那只10万年魂兽是传说中的森林之王泰坦巨猿，而那个少女是10万年柔骨兔化形成的，所以无需猎取魂环，便能自行凝聚魂环。一切疑惑顿时解开。朱竹清瞳孔骤缩，果然是化形，想不到魂兽化形竟然可以如此逼真。而这时朱竹清脸上邪笑起来。前辈，你说咱们趁现在就把他杀了怎么样？然后把他的魂骨取出来。你顿时一惊，我那个杀小舞取魂骨，你怎么也想不到这种话居然会从朱竹清口中蹦出来。你为何会有这种想法？朱竹清并没有被10万年魂骨诱惑冲昏头脑，相反此刻他十分冷静且理智。小舞既然选择化人，还和唐三关系亲切，说明他肯定会重返人类世界。等小舞凝聚完魂环，泰坦巨猿再离去，凭借自己现在的能力爆发，未必不能将小舞直接一击秒杀。听完少女的解释，你微微摇头，不，先不杀他。泰坦巨猿之后会离开，但未必会走太远，而且唐三等人很快会来，没必要冒这个风险。而且第一次偷袭没成功的话，之后击杀难度将会提高。更重要的是，除非他和我一样主动献祭，否则以你现在的体质根本无法吸收10万年魂环。你清楚的记得，现在这个10万年魂环很关键。援助小舞的魂骨技能是瞬移和无敌金身，而魂环技能则是虚无和爆杀八段摔。八段摔可能对朱竹清没啥用，但是虚无却是一大神技。开启之后，不仅能够免疫一切非能量形式的物理攻击，还能削弱任何能量攻击50%威力，简直是夯爆啊！少女嘴嘟嘟的，还想再争取一下。可是前辈，你却是摸了摸她的头，乖，听话，毕竟兔子要养肥了才好吃。随即你立刻转移一些注意力，走吧，找些对手熟悉一下力量。如果能找到其他人面魔蛛，将其击杀吞噬后，同源力量或许能够促进八蛛毛进化。一听到升级和魂骨进化，朱竹清瞬间就来了精神。好的，前辈，那我们现在就出发吧。随着森林的深入，周围魂兽的年份也越来越高，千年魂兽逐渐多了起来。
还没等少女找到合适目标，顿时一群千年疾风魔狼一下就包围了她。其中一只疾风魔狼身材高大，一看就是一只血脉觉醒2000年的狼王。随即朱竹清眼神一凝，八蛛矛现，八蛛矛便从背后缓缓伸出，矛尖正好对准疾风魔狼首领。这时狼王果断仰天长啸，立刻发出进攻的指令，所有疾风魔狼立刻行动起来，瞬间朝着少女扑去。朱竹清冷笑一声，你们已经被我包围了，白虎杀戮阵。一道血色波纹以少女中心急速扩散，转眼间便扩大200米。下一刻，一大堆魂兽呼号，一道道身影出现，只是不到2秒时间，局势瞬间调转。顿时狼群一惊，想要逃出杀戮阵范围，可亡魂大军眼中冒出红光，一起朝着眼前的疾风魔狼发动冲击。一时之间，惨烈的嚎叫声此起彼伏，而朱竹清目光则是对准狼王，眼中毫不掩饰的冰冷杀意。该你了！狼王低吼一声，直觉告诉他现在已经逃不掉了。瞬间，他身形一闪，一下就冲至到朱竹清面前。可少女并不躲闪，她手中尖刺绽放暗芒，如同永夜抹不去的墨色。身后的八蛛矛也在这时闪烁幽光，幽冥穿刺，瞬间朝着狼王刺去。只听唰的一声响起，疾风魔狼王身躯一颤，哀嚎一声，身体直接被蛛矛定住，毒素迅速蔓延，生命也在急速流逝。与此同时，朱竹清能隐约感受到一股微弱的魂力正顺着八蛛矛传回体内，这些魂力是能够提升他等级的永久魂力。没过多久，狼王就变成灵魂飞入杀戮头骨里，而朱竹清却是傻傻的待在原地。这是我的错觉吗？我的八蛛矛好像没有进化，也能通过吞噬提升一点永久魂力。你肯定了少女的感觉，不是错觉，你的魂力确实有微不可察的提升。八蛛矛依附于你的脊椎和肋骨，而脊椎又与杀戮头骨相连，两者所附带的杀戮属性十分契合。突然，朱竹清脸色一白，头晕目眩，杀戮阵应声而破。你微微叹了口气，白虎杀戮阵对魂力消耗不大，但对精神力消耗和压力却不小。以你现在的精神力，想要长时间支撑起亡魂大军，也不是简单的事。朱竹清疑惑地问道：前辈，你说我应该怎么做呢？下一刻，你抬起手放在朱竹清的脑袋上，瞬间一股庞大的信息涌入少女脑海中，里面记载了一种特殊的精神力修炼之法，还有亡魂转化和亡魂操控等技巧。这是白虎杀戮诀，可以通过亡魂来淬炼精神力，你之后每天练习就好了。下一刻，只见你语气严肃道：比起精神力，现在更重要的是你自体武魂融合。幽冥白虎。顿时朱竹清呆立原地，我一个人也能施展武魂融合技？合体了！你和朱竹清首次融为一体，施展武魂融合技幽冥白虎。此刻你和朱竹清同时释放武魂，一股奇妙的共鸣感油然而生，瞬间光芒闪烁，一声低沉的咆哮声出现，镜头一转，一头威风凛凛的巨兽，身形灵猫敏捷，却有着白虎的威猛，额头上王字隐隐浮现，这就是幽冥白虎。瞬间朱竹清的声音响起：成功了，前辈，咱们合体成功了。咱俩第一次合体，注意好好体会这种感觉。随即朱竹清便开始操控起幽冥白虎，只见他抬手一抓，幽冥白爪，顿时漆黑般的爪影在空中凝聚，下一刻宛如风暴般席卷而出，所过之处，树木被瞬间撕成碎片。朱竹清眼中闪过惊喜，攻击距离和范围都增加了。他又尝试了些其他魂技，每一个魂技都能爆发出恐怖的力量，当然最特殊的当属八蛛矛。八蛛矛从幽冥白虎猛然伸出，其形态不再局限猪腿形态，反而更像是猪毛模样的触手。随即他心念一动，瞬间8道暗芒如剑气般闪出，瞬间将方圆数百米树木荡然一空。可当魂技结束的瞬间，幽冥白虎因魂力不足，身形瞬间解体。朱竹清面色苍白，呼出一口气：前辈，这幽冥白虎真是强大，只是可惜太耗费魂力了。你微微叹气，所以小猫咪，如果有必要动用武魂融合技的话，还是速战速决吧，这世上可没有绝对的力量。少女的眼神充满遗憾，要是我能有一种强大的恢复魂技就好了，只可惜战斗类魂师几乎不可能获得这类魂技。闻言，你暗自记在心里，未来某一天或许能让它开出花来。很快，为了尝试幽冥白虎的力量，你和朱竹清很快就找到一个万年魂兽——大力金刚熊。一瞬间，白虎附体，白虎金刚变，杀戮头骨和血色魂环出现。他没有丝毫犹豫，直接化作幽冥灵猫全速冲出，幽冥穿刺八毛齐发，瞬间在幽冥之力的裹挟下，八蛛矛化作8道紫色黑束撕裂空气，朝着大力金刚熊全力刺去。下一刻，金刚熊抬起巨大熊掌，缓缓出现一个巨大的岩盾，可看似坚固的护盾，一个照面便被八蛛矛刺穿。就在这时，大力金刚熊身上亮起光芒，身上的毛发更加厚重，顿时大地都在颤抖。朱竹清微微一惊，好强的防御！瞬间，朱竹清拉开距离，借助瞬影惊鸿闪到金刚熊侧面，幽冥穿刺，崩山裂地。下一刻，一声爆炸声响起，吃痛的金刚熊顿时被震退几步。少女也不跟他多废话，直接开启幽冥白虎，巨大的虎声响彻森林。幽冥穿刺，这一次金刚熊的防御如同纸糊，瞬间就被八蛛矛完全贯穿。八蛛矛顿时毒性爆发，不断吸取金刚熊的生息。没过多久，金刚熊就倒在地上奄奄一息。漆黑的万年魂环从尸体上缓缓浮现，同时一个深色的虚影飘入杀戮头骨，而幽冥白虎的身躯缓缓消散。朱竹清恢复人形，他的脸上充满喜色。我做到了，哎，前辈。这家伙身体好像藏一些东西，难道爆魂骨了？瞬间，一块金色的小号掌骨浮现。你仔细的看了看，这并不是左臂骨，严格来讲，这应该算是外附魂骨。顿时，朱竹清一惊：真的吗，前辈？那我能融合吗？你看着朱竹清严肃道：有一种说法，有臂骨就无法融合掌骨，必须先融合掌骨才能融合臂骨。不过你有蓝银黄右腿骨，如果融合不了，大不了取下来重新来。
闻言，朱竹清不再多想，直接将掌骨握于手中开始吸收，魂骨立刻如液体一般，一点点融入他的左手。半小时后，他发现左手骨骼比之前更加坚硬，但外形却没有任何变化，看起来依旧纤细白皙。你开心地评价道：“力量型外附魂骨还算可以。”朱竹清顿了顿，一脸认真地说道：“大力重压，10秒内增强1倍左手力量，并附带重力压制效果。如果配合其他魂技使用的话，我感觉我能一拳打死戴沐白。”月明星稀，朱竹清离开了星斗大森林，第二天就来到不远处的索托城。随即他戴上一副面具，一下就前往索托城大斗魂场。魂兽他已经杀够了，现在他想和其他魂师较量一番。少女简单注册了身份信息，她并没有用出自己真实姓名，而是给自己取名小月，毕竟出门在外身份是自己给的。与此同时，弗兰德和玉小刚带领史莱克众人朝斗魂场走来。玉小刚绷着一张老脸，从明天开始，我将对你们展开魔鬼训练，为了能够让你们充分感受其中变化，你们今天可以自由开展斗魂。唐三胸有成竹的笑笑，这一次猎魂足足花费近10天时间，现在他已经突破魂尊，可殊不知他的下一场对手就是斗魂新人朱竹清。此刻朱竹清迈上斗魂台，一道熟悉的身影缓缓出现，少女顿时一惊：“唐三，真好，那就让我看看你这魂尊实力怎么样吧。”另一边唐三也是一惊，虽然少女戴着面罩，但是唐三一眼就看出是朱竹清，瞬间他想起进入星斗大森林那晚以大魂师之躯将戴沐白击败的少女，没想到他也成功获取魂环了，也不知实力究竟提升了多少。想到这，唐三主动抱拳介绍道：“唐三，武魂蓝银草，31级控制系战魂尊。”朱竹清回礼报出假身份：“小月，武魂幽冥豹，39级敏攻系战魂尊。”下一刻唐三脸上一惊：“我的发，其他信息可以伪造，但魂力不会说谎。上次见到明明还是大魂师，现在居然已经39级了，这怎么可能？不，我的紫极魔瞳不会错，他就是朱竹清。”随即唐三右手一翻，蓝银草蔓延而出，脚下同样升起2黄1紫3个魂环。只见裁判一声令下，斗魂开始。顿时唐三抬手就是一记亲妈缠绕，顷刻间数十根蓝银草向着朱竹清发起绞杀。然后朱竹清的速度远超唐三的预料，他甚至没有发动魂技，脚下一个发力，瞬间就离开了蓝银草的攻击范围。风声呼啸间，唰的一声，少女转眼出现在唐三面前，随即一记重拳猛然轰出。唐三心中警铃大作，当机立断将魂力灌入双手，一下就将面前的猫猫拳一吸一送。朱竹清只觉得一股吸力传来，挥出的拳头不受控制被牵引至空处。这是什么魂技？意料之外的情况让朱竹清眼中闪过诧异，顿时朱竹清身形一闪，下个瞬间便出现在唐三左侧。幽冥突刺，猫爪直接刺向唐三咽喉。危机时刻，唐三使出鬼影迷踪，身形一扭，直接与幽冥突刺交错而过。下一刻，唐三全力催动自己的第3魂技蛛网束缚，一张巨大坚韧的蛛网从他手中猛然释放，瞬间朝着朱竹清飞去。只要朱竹清被蛛网缠住，那就是他唐三的反攻时刻。可朱竹清却是一笑：“只有这种程度吗？真是无趣。”顿时坚韧的蛛网在靠近猫爪的瞬间，一下就变成碎片缓缓飘落。就在朱竹清想要爆发全力结束战斗时，你的声音突然响起：“不着急，这小子很特别，居然掌握那么多特殊自创魂技，和他多打一会，我试试能不能将这些自创魂技复制下来。只要能够掌握唐三玄天宝录的武功，哪怕不能完美的复制，也能发挥出7、8分威力，而这就足以让朱竹清实力再度暴增。”朱竹清眼神一亮：“好的，前辈，我知道了。”这时场外突然响起了小五喊声：“哥，你一定要加油！”唐三顿时呼出一口气：“对了，这一场对战，我答应了小五一定要获胜。”蓝银缠绕，下一刻场地所有蓝银草陡然暴涨，如同无数只触手化作浪潮，朝着朱竹清疯狂涌去。站立其中的朱竹清眼神没有丝毫畏惧，瞬间他的脚下第2魂环骤亮，幽冥百爪。顷刻间，所有蓝银草顿时化作草屑。顿时唐三脸色大变：“什么？特么的，我的蓝银草这么不堪一击吗？”没等他多想，朱竹清脚下一踏，一个加速直接来到唐三面前，双爪一抬，尖爪裹挟幽冥之力突刺而出。危险时刻，唐三还是选择了自己最信赖的唐门绝技玄玉手。鬼影迷踪闪躲后撤的同时，双手朝着朱竹清手腕拍去，可玄玉手竟然没拍动，猫爪依旧去势不减，直刺唐三。随即他连忙使出控鹤擒龙紫极魔瞳，眼睛亮起紫光，将所有攻击尽收眼底。这时只见朱竹清第2魂环亮起，漫天爪影如同雨坠一样，每一道带着杀意朝着唐三覆盖而下。看到这一幕，唐三心中充满不甘，他自视甚高，认为自己已是顶尖，越级挑战也并非难事，但是面对朱竹清时，他却感到一种无力感。对方速度太快，力量太强，战斗意识更是丝毫不差。唐三眼中闪过一丝挣扎，下意识将手摸腰带，只要动用24明月夜里的暗器，那他未必不能抓住最后的机会，反败而胜。可就在这时，一股冰冷的杀意直接锁定了他。唐三咬了咬牙，最终还是放下手，满脸不甘地喊出那句话：“我输了。”顿时朱竹清收回了冲向唐三爪影，全场寂静。裁判愣了2秒，才高声宣布：“胜者战魂尊小月。”就在刚刚，朱竹清成功完胜唐三后，随即离开了竞技场。少女心中开心问道，像极了和主人讨要夸奖的小猫咪：“前辈怎么样？我的表现如何呀？”你却是十分夸张的夸赞一句：“哟，这是谁家的小猫咪啊？真是好棒棒啊！”朱竹清一脸无语的看着你：“哼，说人话。”随即你认真评价一句：“整体表现很不错，很有分寸。”
各种细节都注意到了，成功逼出唐三大部分底牌，真不愧是我手把手教出来的天才，完美。朱竹清认真看了你一眼，问出自己最关心的问题。那2个自创魂技成功复制了吗？你却是淡淡说道，那个手法和步伐包含很多发力技巧以及魂力运转方式，想要光看导不出来，还需要不少时间。下一刻你顿了顿，认真道，而且比起魂技，我现在最重要的课题是让魂环改变颜色，因为能力的偏向，你想把其他魂环染成红色很简单，只需要注入足够的杀戮意志和能量，但是想改变其他颜色的话，可就没那么简单了。随即你将刚刚打斗的精神录像递了过去，录像给你，你自己练练看。朱竹清下意识冷哼一声，虎眼看人低，哼，我自己来。作为当今时代的最强天才，他心里也有自己的一份骄傲。很快少女沉下心思学习起来，但是过了一会，朱竹清啪一声关闭影像，少女表示脑子会了，但是手和脚怎么有些不听话呢？不过很快少女就默默收回目光，随后重新回到大厅，准备继续进行新的斗魂战斗。然而工作人物遗憾表示道，抱歉魂师大人，每人每日只能进行一次同类型的博弈战斗，您今天只能参加2v2双人战斗或者7v7团体战斗了。闻言朱竹清皱了皱眉，竟然还有这种规矩，那你帮我报名参加生死斗和赌斗吧。就在这时，突然身边传来一道清脆风铃的声音，转头看去是一个极其面熟少女看着他，他不知道少女的具体身份，但他知道少女是史莱克学院的一员。嗨，这位魂师，你应该也想参加斗魂吧？我叫宁荣荣，武魂是7宝琉璃塔，女孩帮助女孩，要不我们一起组个队吧？说话间，宁荣荣仔细打量着伪装后的朱竹清，显然他早已经知道是朱竹清了，但是他并没有拆穿。朱竹清忍不住多看了看宁荣荣2眼。7宝琉璃塔，你不是还有其他同学吗？顿时宁荣荣脸色一黑，抛开唐三小五这绑死的一组，就只剩下戴沐白和马红俊2个战魂师，前者是魂尊，他跟着参赛就是魂尊组，少一个魂技简直是找虐，后者是一个死胖子，太这么恶心猥琐了，看着就烦。至于奥斯卡，他忍不住心中叹了口气。朱竹清仔细想了想，可以，那就一起吧。正好少女也好奇，传说中的7宝琉璃塔究竟有多强？宁荣荣笑着点头，好姐妹，一起加油吧，咱们名字干脆就叫月塔双杀吧。你顿时一惊，人才啊，取这名字。途中宁荣荣忍不住问道，竹清你现在魂力居然已经39级了，不知道的还以为你吸收10万年魂环了呢。朱竹清动作一僵，运气好，遇到天才地宝了。顿时宁荣荣眼里闪过羡慕，好羡慕啊，我也想无痛连升9级。朱竹清确实尴尬笑了笑，忍不住回忆最初你给他献祭龙骨的场景，现在他身体早已经被你的力量填满了，差点就被你玩坏了。匹配过程还算顺利，不到短2分钟系统就匹配到了对手。瞬间斗魂台上主持人开始介绍起来，下一场2v2组合战由月塔双杀组合对阵大虎组合，请双方选手入场。随即朱竹清和宁荣荣刚走上斗魂台，便看到一对金发少年和一个大叔迎面走来，四目相对皆是一愣。戴沐白顿时脸色一变，他没想到会在这里遇到朱竹清，更没想到对方会跟宁荣荣组队。奥斯卡满脸担忧，上一次大魂师的朱竹清都能带白戴沐白，更别说现在人已经突破魂尊，而且还是刚虐完唐三了。戴老大你能行吗？戴沐白沉思一会，咬牙道，他知道这一战不仅关系到对战胜负，更关系到他戴沐白的尊严。能行，必须能行。宁荣荣小声嘀咕，眼里闪烁着兴奋，跟着通天带暴打同学狠狠装逼，光是想想就很有趣。而此刻场外史莱克队伍也静静场内的比赛，玉小刚沉默不语，目光紧紧锁定场中。随即主持人热情洋溢的声音响彻全场，两男对战两女，看来这场比赛对战会很精彩。现在比赛开始，来了。就在刚刚，朱竹清和宁荣荣对上戴老大和奥斯卡，此刻奥斯卡快速念出口诀，老子有根大香肠、小腊肠、蘑菇肠。下一刻顿时将制作的肠交给戴沐白，而宁荣荣则是身躯旋转一拳，手中光芒绽放，一盏7宝琉璃塔缓缓升起，7宝转出有琉璃，7宝有名，一约力，二约速。瞬间2道绚丽的光芒落在朱竹清身上，顿时少女感觉自身轻盈了几分，力量和速度同时提升30%。然而朱竹清脸上并没有露出惊讶，反而感觉有些乏味。最强辅助武魂就这，那前辈给自己的白虎金刚变和白虎杀神变2种都有100%的巨大增幅，反之宁荣荣只有这30%的细小增幅，果然我不应该抱太大的期待。朱竹清定了定心神，瞬间武魂附体变化成灵猫少女，而戴沐白脸色一沉，白虎附体，白虎烈光波。他嘴巴一张，喷出一道闪耀光芒的榴弹，光弹坡口急速飞射。然而朱竹清只是平静的看着，随即将左手缓缓抬起，没有动用魂技，只是将拳头用魂力包裹，一拳轰出，一声闷响，白虎烈光波顷刻碎裂。场外的弗兰德顿时一惊，我的发！徒手轰碎魂技，特么的这力量！戴沐白面色大变，第3魂环随之亮起，抓起蘑菇肠塞进嘴里，背上生出6片虚幻般的翅膀飞到天上。宁荣荣解释道，那是小奥的飞行蘑菇肠，吃了可以拥有1分钟的飞行能力。朱竹清只是静静的看着，有点意思，但不是飞得高就有用的。戴沐白心中一寒，白虎烈光波在白虎金刚变的加持下，这一次的光弹比之前更加粗大，蕴含着恐怖的威能。可朱竹清依旧没有逃避的打算，双脚一踏化作闪电，朝着金色的光波飞了出去，随即手中凝聚幽冥之力，幽冥突刺，顿时一声轻响，白虎烈光波便被从中切开。然而朱竹清的速度没有丝毫影响，晃眼间便出现在戴沐白面前。他没有继续使出魂技，而是挥出一记朴实无华的蓄力轰拳。戴沐白瞳孔骤缩，第1魂环亮起，下一刻一层金色的光照在身前凝聚，白虎护身杖砰的一声响起，戴沐白刚撑起的护身杖应声破碎，整个人顿时不受控制的飞出去，重重摔在台上翻滚数圈，直到滑出几米才勉强停下。他整个人不受控制的颤动，好强，居然比上次强大这么多。
戴沐白咬着牙，满脸不甘地看着朱竹清。上次虽然被朱竹清击败，但至少还能打得有来有回，而这一次完全是一面倒的碾压。天上的奥斯卡惊呆了，二话不说来到戴沐白的身边，伸手掏出恢复大香肠塞入戴沐白口中，顿时戴沐白将其咽下，瞬间一股暖流涌遍全身。可就在这时，奥斯卡突然感到背后一凉，他僵硬转过头看去，却看到朱竹清不知何时已经出现在他身后。奥斯卡面色一苦，举起双手，那个姐姐，我可以自己下去吗？然而回应他的则是一记踢脚，瞬间奥斯卡顿时飞出去，如同沙包一样跌至斗魂台下。戴沐白自己赢不了，他怒吼一声，将魂力灌注到右拳中，整个人如同炮弹般冲向朱竹清。这一击即是他的全力，然而朱竹清只是眼神微动，第三魂环瞬间亮起，漆黑如墨的魂力汇聚于手中，他微微侧身，随即一记百拳猛然挥出，幽冥穿刺，瞬间两拳相撞，戴沐白只感觉一股排山倒海的力量袭来，下一刻身体再次倒飞出去，而朱竹清只是淡淡站在原地，双方的差距肉眼可见的巨大。戴沐白抬头仰望，眼中满是复杂，最终他颓然一笑，我彻底输了。顿时主持人高声宣布，我宣布本次斗魂大赛的胜者是月塔双杀组合。无数观众大声尖叫欢呼，纷纷送上自己的祝贺。宁荣荣兴奋地迎上来，小月，咱们两个真厉害，嘎嘎乱杀，嘿嘿，怎么样？我七宝琉璃塔辅助很厉害吧？朱竹清语气平淡回应一句，还行吧。你却是忍不住笑道，怎么样？还是我给你魂技增幅更带劲一些吧？朱竹清难得赞同你一次，确实前辈，我还是更喜欢你的魂技。可身边的宁荣荣却是不干了，什么叫还行啊？我们七宝琉璃塔可是最强辅助武魂，怎么样，小月，要不要考虑加入我们七宝琉璃宗啊？你要是加入的话，我可以让古爷爷和剑爷爷亲自教导你。闻言，朱竹清有些异动，剑古两位斗罗来了来了！就在刚刚，朱竹清拒绝了宁荣荣的邀请，可就在前往下一个城市的路上，居然遇到了封号斗罗唐昊。难道你终于要登场了？此刻一道低沉的声音出现，紧接着一股恐怖的威压如海啸袭来。正在赶路的朱竹清顿时一惊，好恐怖的威压，能够这么轻松压制自己，此人等级少说也在魂斗罗以上。而你却是给出正确答案，不，这是封号斗罗级别的威压。你未曾突破10万年时，曾因杀红眼了而被封号斗罗追杀过，这种威压你再熟悉不过。眼前这人再怎么隐藏身份，但结合那霸道的气势以及时间地点，你已经有了猜测。没错，就是传说中昊天斗罗杭大锤。少女艰难开口，前辈是何人？为何突然袭击小女？唐昊则是玩味一笑，我只是一个路过的普通魂师而已，没想到在这小小的地方之中，居然能够遇见你这样的天才，正好我好久没有活动经历，想跟你这样的天才交流一下罢了。朱竹清努力支撑颤抖的身躯，示弱道，我不过是一个小小的魂尊，还不配前辈如此郑重对待。唐昊则是轻笑了笑，不，你太谦虚了，12岁的年龄能够拥有前所未有39级的恐怖等级，更何况你的身体素质，那可真是有点太强过头了。唐昊眼中闪过一丝追忆，即使是当年步入魂王的我，身体素质也未能超过现在的你。我是强攻系魂师，而你是敏攻系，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？朱竹清抿了抿嘴，意味什么？晚辈不知。顿时唐昊声音变了，我保守估计，你现在身上魂骨数量也不会低于3块，而且全是品质不错的万年魂骨。你说这样的你，值不值得我郑重对待？朱竹清面色顿时冷了下来，一股意志将这具躯体接过，深邃的猫眼悄然泛起猩红的血色，随即少女平淡的声音响起，我听过一句话，是人被杀就会死。下一刻，朱竹清眼中爆发出前所未有的杀气，竟瞬间将唐昊的威压直接撕碎。白虎杀神变，魂技一用，少女实力瞬间翻倍，战斗意识再度暴增，瞬隐惊鸿。她一脚踏碎暗影，身形如同瞬移般拉近距离，幽冥突刺，双手裹挟着幽冥之力，瞬间朝着唐昊的咽喉刺去，赤炎暴冲，右手仿诺裹挟幽冥烈火，爆发出恐怖的冲击力，崩山裂地，大力重压，幽冥穿刺。随着最后的第三魂环亮起，附带50%破甲效果，猫爪锋芒毕露，化作无坚不摧的针锥穿刺而出，多重魂技竟然在转瞬之间同时释放。这一击的威力，哪怕是一名早有准备的魂圣，也难说可以完美抵挡。顿时唐昊瞳孔骤缩，他万万没想到一个小小魂尊竟然爆发出如此恐怖的攻势。危机时刻，唐昊身前突然白光一闪，一柄通体漆黑大锤瞬间出现挡住攻击，爆发出震耳欲聋的金属轰鸣，瞬间唐昊被这一击震得后退半步。而朱竹清在此也得知此人是昊天斗罗，朱竹清脸上露出一副震惊的表情，你就是传说中的昊天斗罗唐？没错，我就是他。造机斩，话音未落，朱竹清一记海底捞月直击唐昊下巴，砰的一声响起，唐昊双脚一颤，整个人都仿佛被时间静止了。顿时唐昊瞬间红温，一把抓住朱竹清，将其狠狠扔出去。可是少女落地的瞬间，凭着体内最后一丝能量，一头扎入身旁的草丛中。唐昊愤怒地说着，小辈以魂尊之躯能对我造成伤害，你确实让我惊讶，但也就到此为止了。他缓缓举起昊天锤，仿佛要让朱竹清好好感受一下临死的绝望。可这是朱竹清的声音在草丛中响起，唐昊，你知道你最大的错误是什么吗？你太自信了，自以为一切尽在掌握中，你以为你的力量足以打碎一切，但要不了多久，你就会发现，其实你什么都守护不了，你才是我的猎物。唐昊面色一怒，昊天锤之阵自觉，顿时手中的昊天锤猛然挥落，大地崩裂，烟尘冲天。可一阵微风吹过，只剩下巨大的深坑，坑底里面啥都没有，没有尸体血迹，更没有魂骨。唐昊顿时一惊，人呢？难道说这是分身？从始至终我追击的都不是本体，而是一个精心设计的诱饵。他可是封
封号斗罗，怎么可能连分身和本体都分不清？这家伙一定是释放了某种位移传送魂技，他一定没跑远，我要抓住他。可是最终唐昊依旧没有找到他，他气笑了，呵呵，有意思，真是个神秘的女孩。下次见面你可就没这么好运了。索托城百里之外，小猫咪眼前一黑，我死了吗？